各位学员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观看安全工具系列课程。那本章节咱们主要讲解一下 SOCOMAP 这款工具。那本节课我们来使用 SOCOMAP 来检测猪点。那么 SOCOMAP 是如何来检测猪的呢？首先，它需要判断是否有可注入的参数，然后判断可以使用哪种 SOCO 注入技术来进行注入，进而识别出使用哪种的数据库，比如 Access、MySOCO、Oracle 等，然后根据用户的选择读取相关的我们所需要的数据。那 SOCOMAP 总共支持五种不同模式的注入，首先是基于布尔的盲注，即可以根据返回页面判断条件真假的注入；二，基于时间的盲注，即不能根据页面返回内容判断任何信息，用条件语句查看时间延迟语句是否可以执行，即通过页面返回的时间是否增加来进行判断；三，基于报错注入，它会根据页面的返回的错误信息，或者把注入的语句的结果直接返回在页面当中。四、联合查询注入，这种是可以使用 Unit 的情况下的注入。对于查询注入，可以同时执行多条语句的执行时的注入。通过获取目标方式的不同，那么第一种是可以使用杠右，然后加上目标的 URL。第二种是杠二，SOCOMAP 可以从文本文件中获取 HTTP 请求。那么第二种是主要是用在 POST 注入的时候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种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看一下 OpenD 搭建的一个环境。我们复制它的 URL，打开我们的 SOCOMAP 工具。那么，当我们看到这个页面的时候，那说明我们这个 SOCOMAP 工具可以是正常使用的。我们来杠右双引号，加上我们的目标的 URL。那么这句话的意思是说，它看起来可能像是 MySQL 数据库。那么你需要跳过其他的数据库测试吗？那么这里我们选择 yes，这里我们直接选 yes。那么这样，我们的 SOCOMAP 工具已经判断出它是一个注入点。我们来选择，当我们看到这个页面的时候，证明它是存在注入的。然后 SOCOMAP 也会判断出它的一个操作系统，以及它的数据库版本，以及它的相关服务的版本。那么这款工具是非常强大的。杠右就是这么来使用的。我们来看一下杠二，杠二是从文本中引用 HTTP 请求。那么杠二这个主要是用来 POST 注入的时候使用，因为如果说它这个 POST 请求的话，你使用杠右的话，它会加上一系列的相关参数，是比较复杂的。那么这里我们一个杠二就可以搞定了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我截取的一个当前页面的 HTTP 请求，我们来使用一下。我们直接杠二，然后引用它的一个 TST 文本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，它同样是可以判断出它是存在注入的。我们接着往下看，如果我们想要进行注入的话，我们首先需要读取它的数据库，然后读取它的表、读取列，然后获取我们想要的内容。右边是它的一些常用的参数，那么这些参数是我们需要记住下来的，不管我们是直接死记硬背，或者说是用熟练也好，那么这部分是一定要记住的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杠杠 DBS 列出所有的数据库。
那么它会把我们所有的数据库全部列出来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，它已经把我当前的所有数据库全部列举出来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我们当前是哪一个数据库。我们当前的数据库是 Word，再来列一下我们当前的用户。那么它也会把我们的当前用户所列举出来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我们来如何针对这个 Word 这个数据库进行一个接下来的输入。我们首先需要使用一个\d 大 D，然后指定是 Word。当前数据库，然后使用 table 列举它的数据库的一个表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，它已经把我们当前库的表全部列举出来，总共有两个表，一个是 city，一个 test。那么获取表之后，我们来读取列。读取列的话，我们需要使用 \t，我们来指定一下 city 表。那么这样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它已经把这个表中的列已经全部列举出来。那么接下来，我们来读一下它的里面的一些具体数据。我们需要使用\c 指定列，那我们可以指定一下这个 name 吧。然后我们来指定一个 dump。那么我们来使用\dump 来列一下它的一些具体数据。那么我们可以看到，它已经把我的这个 name 下的一个具体数据已经列举出来，比如这个12 China 什么 JATST 等等。如果我这里面有一个管理员用户账号密码的表的话，我们也可以通过这种方式来读取一下。还有一个 AS-DB，那么这个参数是来判断这个用户是不是 DB 权限的。它提示我们是的，那么这就说明我们这个当前用户是一个最高权限。那么这节课相对来说是比较简单的，只是一些参数的问题，大家需要把流程逻辑记住下来就可以了。那么给大家留一个课后练习题，那么我们来本地搭建一个存在搜狐猪的环境，并使用搜狐 Map 来进行测试。那么这款工具我们一定要好好来练习一下。那么我们在下节课中会来讲一下它的一个其他的一些参数。那么我们本节课先讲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